范例是这个，哦，这个就上次有一个地方啊做错了，而且我觉得课本在这个部分啊也没有那个步骤啊，也没有讲得也没有讲得很清楚了，啊，而且顺序上不太对了，哦。好 ，OK， 来，那这个我们今天先讲这个，就上个礼拜的，啊，上个礼拜，啊，这个，啊，那我们先来讲这个好了，好，那再来第二个啊，第二个我们就再来讲这个，那这个跟这两个有什么差别？这个差别在哪里？看这个页码，我页码我是从这个第3页开始，哦，那这个它的页码是从第1页开始，哦，就不是从第1页啦，从目录就算第1页了，然后文章的部分啊，它怎么样？文章的部分算第2页了，那我们这个文章部分算第1页。哦，那这个怎么设定？哦，这个今天一起讲。再来第3个，在同一份文件里面有2种页码，看一下。哦，这是第1页，第1页。哦，然后从目录这边，这个是用 A、B、C 来表示。哦，从第3页开始就1、2、3、4。啊，我们今天就说这3种，啊，那这个讲完 Word 我们就告一个段落了，好啊，这个对你们以后的报告帮助很大，包括以后你们要写论文，你们这个页码的部分一定会遇到这种问题，啊，好，那一样啊，我们还是从我们的原始档案来。啊，我们先做第一个范例了。第一个范例，哦，有这我要做来神啊，做几本，哎，结果后来那个状况我大概给我抓出来，啊，那这第一个啊，我们当然怎么样设这个标题，啊，这个标题同学我可以跟你讲啊，这个可以改的啊，哦，这可以改啊，那这个就是用标题嘛，啊，这个副标题。哦，那当然我们把那个版面的尺寸啊先设一下。好，那依照课本的范例啊，这个是2公分的，哦，2公分，哦，这个是3公分，这个是3公分，哦，老师都没有变到。啊？你拢无变，你讲无变。哦，对。2公分，2公分，哦。3公分，哦，3公分。啊，版面配置的部分啊，这个我们这边目前这个是第1页嘛，啊，你就这个先给它勾1了，哦，这个先给它勾1，没有关系，这个到时候可以改。啊，这个的话哦，我们课本范例是这个优选的，啊，我是觉得那个不需要做到那么复杂，哦，那选这个会有什么差别？就是说你在单数页页首。可以是另外一种形式，那在双数页那个页首，你又可以是另外一种形式，好啊，我是觉得没有必要的，好，我们先不要做到那么复杂，然后再来这个，我们再回到常用标签，好，这个我们就给它标题1，啊，标题1，然后这个一样标题1，啊，这个一样标题2，啊。这个标题2，啊，这个标题2，好，那这个都完了以后，
再来这个有项目符号的部分，啊，那这个我们给它用我们 Word 实际的这个标项目符号的功能，把它做整理。那你会发现有什么差别？这个第二列它会自动会缩排，会跟第一列会怎么样？会对齐，会对齐，所以有时候你们小组报告分组，那个会诊的人，可能你的这个 Word 的操作能力就要比较好一点，对不对？可能同学给你的都是各种不同的格式，但是你在会诊的时候，你就要想办法让这份文件怎么样，格式都要统一。那你格式要统一的话，你就要善用这些功能。好 ，OK 来再来一样选这样好，再来这里OK 选好到这里3、4到这里这里选的时候可能会有一点问题啦，这个我们等一下再来看一下这个问题可以修正了那问题在哪里？这个好像怪怪的，有没有发现？比较小。这个好像怪怪，没关系那这里多一个你游标过来，删掉，把它取消那这个就变成5了这个怪怪的把它选好以后重新在这边怎么样？这个可以选这个项目符号可以选那预设是姓名体，你看看，把它选好以后，它跑掉了，改成姓名体。OK， 这边这里跑掉了，有没有看到？OK， 我看一下这个字体是什么字体？这个应该用这个那我们也一样把它统一这个项目符号也可以改的上面那一个啦，看不到那个字体。有在上面那里哪里？在那个新姓名体那里。这里那个登录了。OK， 好，那这样就 OK 了。好，再来。再来以后我们变更样式样式其实上次我们是选什么？摩登嘛。摩登。再来色彩的部分，我们是选这个飞龙9天再来字形的部分，我们是选这个古典。应该不是古典，华丽。这个好，再来，这个我们是选什么？紧密。OK， 再来，我刚刚讲过这个样式可以改。如果这个标题你不喜欢这个颜色再来这个标题我们可以怎么样？右键修改我喜欢这个颜色，好不好？可以 ，OK。好，再来看一下，就刚刚副标题有设，这里只有10点，基本上同学你们在做报告，我们是不建议那字体不要小于12点。那这个是属于内文的部分，内文的部分在哪里改？在这里改，右键。这个时候你要注意你的游标你不要点到这边来你要点在内文里面然后右键修改这个字体原则上做报告不要小于12点大概你就设12点再来我们先按确定看一下这个时候发现有一个问题，什么问题？
好，当然有些同学如果说报告的内容很少的话，他又怕老师感觉他的报告内容不够丰富，他可能就会用这一招，把那个行距放大，把行距放大。什么是行距？就是一行，这是一行，第一行、第二行、第三行，这个距离，这个我们叫行距。那这个行距也可以改了。哦，那怎么改？一样在这里改。哦，在内文里面。哦，我们现在是在内文嘛。哦，他现在跑到段落清单来了，来，到这边来改。哦，内文一样。哦，那修改记得哦。12，这里有格式有个段落。这边给它改小一点，0.75，哦，其他不要动，哦，我们按确定，哎，没有变，来，再把它修改一次，段落，哦，那这个不要把它改多行，我们给它用1.5倍，哦，这边可以先预览了，或者说你就怎么样？固定行高12点哦，有没有看到？这个已经有比较密了，感觉又太密，也不要太密哦。16点，好，确定，哦，确定，哦，感觉好像还是大了一点，再改一下。固定行段落，哦，14点好了。14差不多。哦 ，OK， 哎。无啥差，啊，结果盖子，啊，你就可以让你踹一下啊，12好了，啊，然后这个也可以改了，6点，这个你，啊，这就是段落跟段落哦那个的距离，哦，还是太大。应该是不会的。好，再来，啊，这个我看一下，啊，哦，够了，要不然再改，再试小一点看。还有一个问题啊，这2个的问题啊，但是这个我们不要改太多了，我们9点看看，哦，无相差，哦，无相差，那我们就再用一个方式，哦，用最小行高，好，来试试看，没有。固定行高12点，好，好了，那我们就先这样好了啦，好不好？好 ，OK， 那再来的话，我们来设这个图片，啊，图片，上次就这个地方没有做成功，啊，图片。那图片的话，我们在这个参考资料这里有一个插入标号，哦，它预设是这个 video， 这个就是图的意思啦，就图意的意思，哦。那我们希望改成中文的，哦，那你这边就给它加个图，哦，加个图，哦，给它加个图，那加图以后确定，哦，那这个图画叫什么名字？没有时间打了，啊，直接到这边来抠了。啊，一般拍摄物品的背景复制，过来，直接把它抠过来，确定，好，那这样的话这边呢，到常用标签来把它置中，OK， 好，那再第二个，
第二个，一样到参考资料，插入标号，它这边自己就自动怎么样给你改成中文啦，就图2啦，对不对？那我们再到这个图2是什么东西？使用台灯打光增强亮度 ，OK， 布置，确定，，OK， 再来这个一样到参考资料插入标号，那这个的话我们看在哪里？在这里，设定摆设增加黄金比例，OK 了，就是这样下来，这个一样我们就让它置中，再来这个一样插入标号，它这个图示，我们看一下图示，各种不同角度拍摄商品。好，那这个一样让它置中，另外这个一样，再到参考资料插入标号，这个图5，图5，商品摆放这个位置跟比例的一个说明，OK， 那就跑到下面了，这个都先没关系啦，OK， 好，那这个也置中了，这个预设字体看一下，这个8点，如果觉得8点感觉上是有点小了，那你也可以怎么样给它放大了，这个你也可以改了，那改不改随便你啦，你如果觉得8点太小，可以改，可以改。这可以改，8点是小了一点，置中，给它置中，这个一样，把它那个起来。